我们来到了中国唯一的海上边境线——大连长海线。长海线对岸就是朝鲜，所以这个海上边境线也是相对朝鲜而言的。它也是中国东北距离日本、韩国最近的地方。长海线有几个特别的地方一定要和大家说一说。它是中国唯一有机场的县城，因为群岛四周都是汪洋大海，国家便在长海线修建了一座民用机场——长海机场。票价很低，去大连只要100多块。另外一个要说的就是它是中国唯一没有红绿灯的县城。我们在其他城市从没有见过这样的景象，就连传说中没有红绿灯的新疆八卦城特克斯，我们也看到了不少的移动红绿灯。长海线的主要构成就是长山群岛，而长山群岛则是长白山山脉的延伸部分，只不过它延伸到了浩瀚的黄海中，因此这里得名长山群岛。长山群岛在黄海之上，是中国8大群岛之一，由200多个岛屿构成。在中国很有名的獐子岛就是其中之一，除此之外还有大长山岛、小长山岛、哈仙岛等。这些海岛间的交通主要靠船，我们去长海就是坐船。在海岛2天1夜的生活，我们经历了许多。大连的江叔叔带着我们乘坐渔船，体会到了出海打鱼的生活，也看到了这些海岛居民生活的不易。打回渔获，我们吃到了这辈子最新鲜的一次海鲜。第二天，我们去了长海县的中心，领略了这座海岛边境线的风采。虽然是黄海之上的群岛，但是岛上的城市和内地似乎也没有区别，高楼林立，车水马龙，唯一不同的就是随处可见的海景，以及到处都能看到的非常便宜的海蛎子，通常1斤只要几毛钱。海蛎子就是大家口中的生蚝。连接大长山岛和小长山岛的桥梁似乎是这里的地标建筑，在整个群岛中格外醒目。听说这里正在修建一座巨大的桥，是从大连到长海的，全长25公里。不远的将来，大家就可以开车来到这里旅行。回到大连短暂休息，我们告别江叔叔。此次大连和长海的旅行，江叔叔一直陪伴我们左右，带着我们领略了东北美丽的海岛和海港，也给我们讲了很多他的故事。在旅途中碰到这样的人，发生这样的故事，是我们最宝贵的人生经历，也是我们旅途中最真实的东西。在旅途中，我们不仅看到了不一样的世界，还感受到了别样的人情。这也许就是我们踏上这趟环球旅行的初衷吧。下面就跟着狒狒和文涛开始2天1夜的长海之旅。大家好，我是狒狒，我们正在环东北边境自驾游。那今天呢，我们要去一个神秘的海岛。相信有很多朋友都以为我们这次的东北边境游到了辽宁丹东就基本上结束了。但是呢，我们国家不但有陆地边境线，还有一个全国唯一的海岛边境线，那就是位于黄海长山群岛上的长海县。那长海县呢，是属于辽宁大连管辖的。长海县的西边就是大连的这个普兰店和庄河市了。那长海的东边隔着海，对面就是朝鲜半岛了。可以说呢，长海县是我们国家东北地区距离日本和韩国最近的地方。长海县管辖的5个镇全部位于黄海之中的群岛之上。那目前呢，我们去县城以及其他的几个镇必须得坐船过去。那之前呢，长海那边也是有民航飞机的，不过我没有查到航班。那我们现在呢，就来到了这个皮口港口，等一下呢，我们就从这边坐船过去了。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皮口港口的进站口这边了。刚才文涛去里边买船票了。不过呢，我们今天不打算先到长海县政府所在的那个大长山岛，而是先到一个风景特别优美的小岛，叫做哈仙岛。今天大连的江叔叔和我们一起去哈仙岛上，因为江叔叔的朋友在岛上生活，可以带我们体验几天海岛的生活。这个就是皮口港，皮口港是我们国家东北地区最大的一个陆岛交通港，这也是大连最早的港口。根据历史记载呢，皮口港在明朝的永乐年间就有了，距离现在600多年了。前面是一个皮口港的照片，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楼特别漂亮，我们现在呢就在这个广场的前面，
大广场。那等一下我们就从后面这边去坐船，这个方向就是进站口。文涛已经买好船票了，我过去找他。从皮口港到大长山岛，每天好像有10几班的客轮，但是到我们要去的小岛哈仙岛，每天只有1班，是早上的9点50。现在是9点23分，我们从这个大连开车来的这儿，然后车其实也可以上船到岛上去，不过我们今天啊打算把车放在停车场，我们自己轻装上阵，就背2个小书包过去就好啦。现在文涛已经买到票了，这个就是进站口了。我们是9点50分的船，9点35分就要在那个位置啊，候船室在那儿集合了。这个船票是60块钱是吧？60块一个人60。这个是我们一会儿要带上船的东西啊。这是一个就是可以下海去抓螃蟹、抓鱼的一个鞋，特别厚，这里面是有毛的，你看。暖和。就是冬季啊也能穿这个。还有就是我们自己带上了这2天上岛上需要的生活的物资，吃的，还有是洗漱用品都在里面装着。我们现在准备坐船了，好久没有坐过这么大的船，好激动！我刚进去买票的时候跟叔叔一起啊，看到里面好多的人，你知道吗？就感觉像一个大的客运站一样。叔叔说这基本上中国最大的一个港口的客运站了。对。这边的历史特别久，皮山港呢是大连最早的一个港口了，最早，然后距离现在是600多年。那现在这个皮山港啊，这边是既有客运也有货运啊。吃好东西，现在准备去上船了。登船了。好，谢谢。哈仙岛，终点到达赛里岛的哈仙岛号客船。现在开始选票，乘坐哈仙岛号的旅客，请您及时选票。咱们是哈仙岛号啊。叔叔带着我们坐船去了。看我们前面这个船，叔叔说这个就是装汽车的。叫滚装船。我看它上面还有2个那个卡车。叔叔说夏天的时候啊，这边在外面停车场的车都停满了，人特别老多了，夏天人老多了。夏天人老多了。哈仙岛是旅游胜地啊。但是什么呢？它这个桥一修完。对。知道吧？那2个大岛。对。那个小长山、大长山。开车直接就过去了。对。现在我们去那个长海只能坐船，但是呢，从今年开始呢，从这个皮口到长海的这个跨海公路大桥已经在筹划中了，可能要不了几年吧，大家以后就可以直接开车上岛了。现在车只能坐船啊，跟人一样只能坐船过去。这就是我们要坐的船，哈仙岛。船在下面不是非常大，应该是船在下面，我以为我们要坐在甲板上，好吧，坐在轮胎里。来，这是哥们儿都认识。你好。不是赶时间，我3天没来，是船长。你好，船长。是一道大线吗？这岛又是大线，来。外面放行李的，里面坐人的。下边还有舱。下面还有啊？下边还有舱。下面也是客舱啊？也是客舱，还有。这能坐满吗，叔叔？坐不满。我估计坐不满。以后就走了。对。外面是放行李的哈，好多大件行李，里面坐人的。白菜有白菜，大白菜。岛上能种菜吗？能。那还行。可以种庄稼，可以种庄稼。那还行。叔叔带我们去驾驶室看一看。船舱。没事，你进。驾驶舱。就坐在这儿啊。这船长的位置啊。这是雷达哈。就是这是那个北斗啊，那个是北斗。北斗。现在这船舱感觉也挺那个电子化的啊。这个不行，它那个船好，它有个新船，那里边比较好。这是小船吗？这个小船这多少年了？这个哪个是把方向的呀？就这个左舵右舵。对。这么小个方向盘，看跟我手比一比。挺好的。没我指头长那么点。通话哈这边。对呀，这几个好像是紧急按钮吧？这个。不知道，那我也不懂。拍一下。这么小个小屏幕，那是雷达。哇！我第一次见这个船舱的驾驶室呀。对。好新奇，都没见过。跟叔叔我们还看不到呢。对。因为不敢进，关键是不敢进。
这边还有控制板、毛灯、轨灯、左前灯、右前灯、尾灯，哇，感觉好复杂呀，比车复杂多了。对，雷达、高频、舵机、舱机，这个是舵机，客舱灯、识别系统。哇，原来船里面这么复杂，感觉跟飞机一样，比汽车反正复杂多了。因为船里面它主要是有那个通信系统嘛，不像汽车就是主要是驾驶系统。哇，把我们解开了，我要走了。我们这个船的缆绳已经解掉了，船已经跟陆地不相连了。这是我们坐的船的下层，这一层没有人，人很少，大家都在上头坐。师傅跟我们说啊，这些桶啊，它不是一般的桶，每个这种箱子里面都放的是救生设备，有那个救生衣啊，还有吃的呀，还有补给物品，反正特别的厉害。我们的船马上就靠岸了。这是我去过的，就是坐船去的最远的一个岛了，坐了1个多小时的船啊。海南岛算是比较远的，但是那个不算一个小岛，这边确实远。这个长山群岛是我们国家的第2大岛，第2大群岛。对，第1大是舟山群岛，这个是第2大群岛。等我们都下去之后呢，这些人要上船，因为这个船好像要去大长山岛，这块好颠簸，站不稳。上来了，成功登岸。安全着陆。对，我们船长靠得真近啊！我们现在到哈仙岛上了，哈仙岛还来是个景区啊。对呀，哈仙岛景区是以后可能大连旅游主要发展的方向，就这一片儿。这夏天人可多了。我跟你讲，周围这些岛哪个岛没有这个岛人多？对。就说这个岛是这边旅游最好的一个点了。是。这个岛是属于长山群岛。这个岛是属于那个长海县不是下辖了5个镇嘛？这个岛属于大长山镇，就是属于对面那个管理。对，我们上了码头之后呢，这边有一个客运站。师傅给我们介绍啊，这个客运站就是卖船票的，就是往年夏季人多的时候，大家就在这儿买票去坐船。是啊，现在游客少，就直接上船，在船上买。这客运站没开，现在是。不上楼卖呗。现在价格不太好，价格不好是吧？等飞卖多少钱？8毛钱、9毛钱。这个哪呢？这2毛钱。2毛钱。2毛钱好算账。这是生蚝吗？生蚝那生蚝。哇，2毛是什么价什么单位是吧？1斤，1斤2毛。不是2毛，是8、9毛钱。我问了。哦。8、9毛钱。哎呦，这是今天才捞上来的。它捞上完后，它装到笼里，再送到海里重新养。哦。现在不飞。它原来啊是在绳子上掉下来的。对。那这一个得多少钱？这没几个钱，在这岛上那便宜。你要在外边买就贵了嘛。哦，岛上便宜。岛上买这一个1块钱用不上。哦。外边这一般是那一个就7、8块钱。对对对，我看到大连餐厅是15元2个，一般。15块钱。在我们那儿得20、30一个。是。你是哪的？我们西安的，是。西安的，西安的这么时候过来玩了，是旅游了。对这个哈仙岛还挺大的。我们刚刚上来啊，看路边有一个介绍，说这个岛是5.8平方公里，将近6平方公里。也就是说，大家想象一下，它是一个2公里乘3公里那么大一块面积啊，非常大。这个岛上面只有1个村子，但是它分了很多的小组呢。现在我们要去的是这个村民1组这个方向。你看这边这小船啊，都是今天早上出海才回来的。我们刚到这儿啊，就看到那边有，新鲜捕捞上岸的这个生蚝，大家卖的很便宜。刚问了，是1斤才就7、8毛钱，不到1块钱，对，超便宜。但是要是送到我们的餐桌上呢，就贵了，到了餐厅就更贵了。刚刚我看到码头那边有介绍哈仙岛名字的来历哈，其实哈仙岛以前不是这2个字，现在的哈仙岛哈是哈哈大笑的哈，仙是神仙的仙，但是以前呢，它那个哈是虫字旁一个禾，是那个字儿，因为呢，大家知道那个隔离，也有人把它叫哈拉，所以最早的时候呢是很多人说这个岛上啊有这个哈仙，就是那个动物嘛。后来就有的人觉得那个
字儿不太雅观，就改成了哈哈大笑的哈。其实最早的时候它就是叫哈仙岛，不对，那个字儿应该是轻声，就虫字旁一个禾。走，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江叔叔朋友家这块了。全是海鲜呢。这是我们的午饭，有好吃的。这是豆角、烧肉，还有什么大的一个扇贝，哇！感觉今天这个午饭特别的丰盛啊，叔对呀、请我们吃全是海鲜好吃的。。你看这个炒鸡蛋，它是八爪鱼炒的，嗯，八爪鱼里面放点小葱花、虾、海螺、鱼、扇贝。在海边是最丰盛啊，全部都是海产品。靠海吃海，全是海鲜，而且特别新鲜，全是刚打上来的。我们刚才已经在岛上吃完午饭了。我们吃饭那家呢，就是江叔叔朋友家啊。那个大姐做饭特别好吃。那为什么他们家饭好吃呢？因为这个岛其实面积不是很大，但是呢，这个大姐和大哥家啊，他们是自己在当地啊弄了一片儿那个菜地，种的土豆啊、豆角啊、西红柿这些的，都是自己种出来的。而且呢，更关键的是，现在这个岛比较小呢，就是靠出海谋生的人越来越少了，尤其是年轻人。年轻人现在都不在这个岛上住了，岛上现在唯一还剩下的就是靠这个出海打鱼为生的年轻人，就剩下我们吃饭的这一家了。其实这个是个兄弟俩，我们现在站的这个门前呢，福岸度假村哈，这就是我们今天晚上要住的地方，这就是其中的兄弟俩的一个。前面还有一个福源度假村，其实这俩是挨着的，两个都是做民宿的。这是亲兄弟俩，就大家以后来这儿旅游的时候啊，可以住在这儿，因为呢，别的那个农家乐、渔家乐哈都已经不打鱼了，他们的海鲜是从别的地方买来的。但我们住的这家呢，他们就是自己哈天天出海去下网，去捞上来的鱼是这样子的，所以味道特别鲜美啊。我发现海边这个饮食还是很有特色的，就说炒鸡蛋吧，跟我们那儿完全不一样。这个炒鸡蛋里面会放一点那个八爪鱼。对，特别鲜美。还有就是海麻线，就是咱们把它统称为这个海藻类。不知道咱们别的地方是怎么吃这个海藻的哈，但是这边呢吃这个海藻的话，它里面是放点那个玉米面，还有猪肉馅儿，最主要是放点海蛎子，把它整个团成那个丸子去蒸熟，味道也是非常的鲜美。我觉得在海上吃东西呢，就感觉只需要一点点那种调料佐料，就吃这个食物的原味儿。尤其是我们吃的是大哥兄弟俩就出海自己打回来的鱼，刚上岸就下锅就做给我们吃，特别鲜美。我们吃完午饭，现在准备到海滩来。江叔叔下午还有那两个大哥带着我们去出海打鱼，不知道今天下午能打到什么好吃的。那个大哥呢，他们已经把网下去了。一会儿我们去，主要任务是收网，然后看一下能捞到什么东西。因为现在这个季节呢，就是没到那个高峰期嘛，捞上来的东西不一定里面有啥，看运气啊。我看一下这船，哇，这船也挺大。这个就是渔船哈。这小渔船这么大，这小，它这个主要是养殖用的。哦。它这个钓竿，他们叫拔竿。它就是拔那个钓，上到海里边去拔那个钓。哦。师傅，那他这个鱼捞上来放哪儿啊？就放船舱？就扔这里，有的时候就是放在水里。哦。就这个凹下去这坑里。对对对。这我们今天去海上抓鱼的船，我们的网已经下好了，看看今天的收成怎么样。叔，你觉得我们今天能打多少斤的鱼上来？不好说，这个谁也不敢说。哎呀，这船还高得很。哎呀，那我拉你。不用。这就是他原来的船。哦。这是个小的。哦。他大船在那边。这两位大哥就是刚才开民宿的老板，他们现在出海去打鱼，因为这个季节鱼比较少，但是呢，如果大家夏季来旅游的话，大哥每天都能捞很多很多的海鲜，就是非常新鲜的可以吃到啊。咸吗？这是黄海里面的水啊。对，黄海。这个地方呢，再往前面就到了
面能看到呢，就是哈仙岛的全貌了。然后那边是矮一点的位置，到这边什么悬崖，下来就是海滩，下来就是海，所以哈仙岛也不是很大，大概就是6平方公里吧。所以那边呢，就是码头那边就是最低的位置，慢慢往上走。这就是网的一头哈。对，它底有毛。哦，有毛啊。哇，开始要拉鱼了。哇，这么大的毛。这个网就是装东西的哈，就装网的啊，装网的。把这网拿下来以后放这里。哦，已经起网了哈。就起了，这网这不起了吗？有鱼。对。叔说那是老板鱼哈。对。老板鱼。叫老板鱼，有的地方叫华鱼。小板鱼，海带呀！哇，那有个鱼。哇，老板鱼，小号的老板鱼。叔，这个鱼有毒吗？这鱼？没有，这个好吃。这鱼好吃哈。哇，这是我们今天第一条鱼。还行。哇，海星。哦，这是什么鱼是吧？黄鱼。黄鱼啊，这个鱼好对吧？它这个鱼多。啊，这个鱼多。还有海胆啊，挺多的。黄鱼。黄花鱼。啊，够了，今天晚上够一盘了。又一条老板鱼。看我们的海星，今天收获目前就是一条黄鱼。哎呦，啊，看我们的黄鱼。这个是个黄鱼啊，今天晚上可以把它吃掉了。还有一个海星，海星怎么吃呀？海星吃不了。哎呦，哦，然后有一对儿这个老板鱼，就说，哇，又一只，又来一个。拿可以拿呀，我怕它扎到我。拿一个字。哎呦，别动它了。哦，他把那个鱼扎死了，你干啥呢你？你把它拔出来吧，他把那个鱼摔死了。他自己过去的。你给它扔到这儿来，往右扔。那个船，看，拿起来了。哎呀，你拿走吧，我不要。飞得快吓死了。哇，它在飞翔呢，看着了吗？又来一个。又来一个啥啊？又这个老板鱼，好多这种鱼啊。又上来了一个大货。哇！还真好。又一个，说这一对儿了，抓着了。这也大。我们昨天下的这个网，这会儿随着这个滚轮在往上滚，然后源源不断的这个船舱里就有收获了。到现在为止呢，我们已经有5条这个老板鱼了，2个海胆，2个海星，还有1条黄花鱼。这个都是今天晚上的晚餐了，看着就很好吃的样子啊。但是呢，叔叔说呢，江叔说这个季节呢，这个黑海胆里面没啥肉。对。这个灰的还行，里面有吃的，这个里面就没啥东西。海星。海边的人吃的挺有意思的啊，还捞着啥吃啥。对。终于捞到一条大鱼啊！这是大老板鱼吗？算大的。大老板，
那个大老板鱼感觉跟这2、3个一样大，对这么大一片儿。这个玩意儿可以清蒸这个，清蒸啊，好吃。可好吃了。没白来。我们这一趟除了这些鱼之外呢，还有好多的海带，各种海藻都在这边。海青菜，对，马上给它炖了。这种绿的就是海青菜，然后那个就海藻，可多了。上，咱们要上这个。好，叔你先上。现在这个渔船就是要把这些海蛎子，它们放到这个位置去养肥，因为这儿呢离陆地远一点，这个水好一些啊。然后它这个浮标呢，也不是说固定的是这样子的，它就是先养着，等到底下越来越沉了，它会加浮标，就让那个上面一直是浮着的状态。你看，现在就是在把那个网往水里放。是。哎呦，因为我，哦哟，会翻了不？哦，就这么多呀！看到没有？这每个上面挂好几个哈。啊，是这样的。对，它要都是挂在绳子上养啊。啊，看到了，看到了是吧？看到了吗？这都是哈。这都挂在绳子上养。看下面这个，看到没有？嗯，那它不会从绳子上跑吗？它夹在那个绳子缝里边。哦。跑不了啊！它这个绳子不有3股吗？对，你把那个拧开，对，把那个它那个苗啊，它是喷在那个贝壳上，哦，完了把那贝壳夹在那个缝上，完了夹住以后，它就在那边长，后来就长在绳子上了。站好了，是，完了长大了就一大串拉出来。对。我们终于上岸了，今天的经历太丰富了啊！这个当地的2位大哥呢，带着我们去捞昨天下网的那个鱼啊，那收获还是不错的，差不多有10几条鱼。我们今天晚上只能吃大概2、3条这么多，因为我们一共连大哥的家人算上就5、6个人。刚才我们坐船去看那个五虎石啊，就有一瞬间我感觉特别像越南的下龙湾那边。那个小山包从海平面突然就出来，因为今天的天气比较好，风平浪静的，所以那边的海面跟个镜面一样，特别平。现在我们就返回我们的住宿点，去做饭。拿了就行。阿姨，不能，我等会儿你给他阿姨说。裙带菜，新鲜的裙带菜，拿这个海麻线包包子，这馅儿里面还有啥？这是鱼。不是，也是海蛎子，海蛎子，猪肉啊。鱼给蒸上，像这个吗？我们下午打上了鱼，然后姐帮我们做好，所以已经开始吃了。老板鱼，你看我这块就是把这个鱼这半部分整个拍下来了，太好吃了。水沟吗？这鱼也太鲜了。这个鱼大概也就是半个小时前，它的那个呼吸的那个位置还在一张一合的。对。它还是活鱼，大概现在是下午的5点，大概2点的时候，这个鱼还在海里，5点已经到肚里了，太鲜了。鱼缸我也吃了一口，特别的筋道哈。对，我觉得这种清蒸的鱼能蒸到这么筋道的鱼比较少，有很多鱼蒸好之后呢，它是比较嫩，容易散，但是它是一整片到嘴巴里，嚼起来嘎吱嘎吱的。对，肉特别的香。这种鱼非常少，而且它没有刺。在中国唯一的海上边境线大连长海线玩了一天，第2天我们去这个海上边境线的中心去看看。虽然这里是黄海上的群岛，但是这个海岛边境线的城市中心和内地似乎没什么区别，人流攒动，车水马龙，跨海大桥宛如巨龙般盘旋在海岛之间。长海线也是中国唯一有机场的线，以及中国唯一没有红绿灯的城市。大家早上好，我是狒狒。我们在哈仙岛上待了1天1夜了。今天早上我们决定，离开哈仙岛，去往大长山岛，也就是长海县县政府的所在地。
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海边。今天呢，我们不坐那个哈仙岛去大长山的那个游船，就是当地人坐的客船，一天好像只有1班。我们不坐那个，我们今天坐江叔叔的小游艇过去。我们从岛上昨天打的那些鱼，江叔拿箱子我们都提走了。昨天吃了一部分，剩下的我们打包带回去，回大连再吃。特别新鲜啊！昨天打上来的鱼呢，放到冰箱里冷冻着，这会儿呢上面还有冰块。现在才是早上的8点多，但当地的渔民都已经开始工作，他们工作很久了。我们昨天晚上住的那个大哥家啊，凌晨4点他们就起床开门出去，当时我醒来听见了，就那个点儿他们已经出海去干活了。渔民的生活呢真的是非常的辛苦，尤其是到了这个季节啊，冬天可能好一些啊。现在这个季节就特别忙，每天呢也就睡3、4个小时，很累。现在的哈仙岛四周全都是养殖业，大家看我后面，就大家能看到的地方啊，都是有这个浮球，下面都是养的扇贝或者是海蛎子。你看前面这边已经开始在把今天打回来的那个海蛎子，在这些在海边进行初步的整理。这都是今天新鲜抓上来的这个海蛎子，然后当地人把它进行初步的整理之后呢，会放到这个蓝色的网里，再拉到更深的地方去，让它长得更肥一些。很辛苦的海上的工作啊！这就是我们的小游艇了。来，这要是自己上，不能往了爬。有点高。哎，好了，文涛，你这样，我拉它。我们终于上岸了。这个大长山岛啊，特别的繁华。这边各个周围很多小岛啊，各个岛都是把自己养殖的这个海蛎子全部拉过来了。然后这边有卡车可以交易。这个岸上也停的是包装好的五花大绑的这个海蛎子。看这个卡车，卡车完了就把这些海蛎子拉上货轮，再运到陆地上去。销往更远的地方。这4个船，这5个船都是从哈仙岛过来的。这个戴帽子这大哥啊，就是昨天我们住那家那大哥，他今天早上4点就起床了，开始工作，到现在已经工作了5个小时了，5个多小时了。这个船现在靠岸了，需要把船上的海蛎子全部装车搬到这卡车上去。这边有这个吊重机啊，省了很多劲儿。下面这个钩直接勾着船上的包装好的那个袋子，就可以上来了，太壮观了。这一船呢，据说会有个7、8吨，也就是说有1万多斤海蛎子。大车的下面还扔了很多海蛎子，这个应该都是人家不要的，但是我看呢，有的也没开壳，也好着呢。不过在当地人眼中呢，这些都属于淘汰品了，不能吃了。但是我们内地其实卖的海蛎子呢，也没有人家这个大，而且还贵。这就是海边啊，物产丰富也便宜，来到内地就价格翻几倍了。现在要把这船上的海蛎子吊上去，这看着是散的哈，它其实是用网起来的，拿这个大的这个吊重机把4周给勾起来，再起来就好了。说的轻松，这个也不好弄。现在下面有几个工人在4周去挂那个钩去了。要拿这个绳子把船往岸边拉一点，起重机起，我往后退点。这是个市场啊，对，市场里。你不要看小啊，那个五脏俱全，什么都有。什么都有。要飞机场有啊，就是卖手机的、卖电脑的，啥都有。都有。那现在机场还有航班吗？有啊，那边有，那么可以坐航班走。直飞大连吗？直飞大连。哦。是15分钟就到。哦。一起路可好玩。当你坐的飞机的时候，看这个岛可漂亮，大小岛，必须得停。哦。因为没有红绿灯。摄像头拍呢。
整个岛都没有红绿灯吗？对呀、哇，哇，厉害了！这才是全国唯一没有红灯的县城呢，是吧？对，那个特克斯是有的，有移动的，这儿也有这么多养殖的。对呀、大长山这个岛整个环一圈，全是养殖业嘛。说这边蛤蜊多少钱一斤什么东西？ ？5毛哈。什么？蛤蜊你说海蛎子啊，海蛎子，海蛎子啊，价格差不多。它那好的时候就1块多钱，哦。不好的时候8、9毛。说这铁锁是干啥的？姐，这铁锁。它这个是从海上啊，往上，在那边船上过去养海带的时候，它往外叼，顺着滑道就给拽过来。哦。说这片都是长山岛吗？对，这边都是。这片都是啊，这么大啊。那个是金滩港，看见了吗？看到了。金滩港。哦。完了，那个马马虎虎那个是赛里岛。啊，那个三里岛哈。小长山，那个小长山。哈仙岛在那个方向。哦。现在有雾呢，就那个金蝉的蝉的后边。对，看到了，这几个岛都能互相看到。那它这个岛周围有没有玩那些什么快艇呀那种地方的？哦，这儿有呢。有玩快艇，玩那个海上摩托啊，什哦么都有。但是这个的季节相当于6、7月份来玩。哦，现在它不可能。太冷了。姐，长山岛多大呀？多少面积？它这个长啊40多里，啊宽就9里。它为叫大长山，它长窄，它窄。那也几百平方公里呢啊！对对。这上面得有几万人呢？现在目前能达到6、7万人吧。哇，6、7万人。我们现在准备上跨海大桥了，从大长山岛通往小长山岛的，长度将近4公里，这开车过去得个10分钟呢。小长山岛是个镇哈。对，这个桥连接着这个中国第2大的群岛的2个最大的岛哈。那这个桥14年通车前都是靠船啊。对，摆渡船。我们现在已经开车从大长山岛来到了小长山岛，后面的那个跨海大桥就是我们刚才走的那个桥啊。这个桥在海面上这一段的距离是将近2公里，好像是1.8公里，再加上两侧的这个引桥呢，一共是3公里多，不到4公里。其实呢，我现在站的这个位置哈，就是跨海大桥其中有一端的这个桥头下面这一块儿，但这里曾经是一个码头，因为之前呢没有这个跨海大桥的时候，这个小长山岛和大长山岛，包括那个皮口港那块儿，只能通过船来做这个交通工具。那之前呢，这一片啊就是一个特别大的码头，从各个岛过来的船都是在这个地方停的。可以看看我身后啊，它这片儿。这个滩地啊，这以前都是停船的位置。那现在，自从通了这个跨海大桥之后，这边的这个轮船都停了，只有一些渔船会在这个地方靠港。虽然长海县是一个海岛县，但是这边的人口还是挺多的。长海县呢有6万多人口，所以这个连接大长山岛和小长山岛的跨海大桥上，车辆是非常繁忙的。我们刚才开的时候呢，车很多。我们先站下面看啊，在上面这双向4车道，车都没有停过，还有这种卡车啊，然后那个大客车非常多。我们刚才想在这边航拍一下这个大桥啊，但是发现这一块是禁飞区，因为大家看对面的这个大长山岛的尽头，就那个位置。稍微平坦一点的那块儿，那个是长海县的飞机场、民航机场，非常近。这个地方离我们直线距离也就2、3公里，所以这块无人机没办法飞啊。但是这个桥非常壮观，我们就从这个位置给大家多拍一些这个桥的画面吧。小长山镇也挺繁华的，这小城镇，你看，这就是小市场，卖啥的都有啊。对，这感觉跟个小县城规模差不多了呀。对。西藏那个小县城就这么2条街。对。我看地图的大长山跟小长山差不了太多哈。小长山占地面积比大长山大。哦。对。大长山上面是山多啊。对。平地儿两边还差不多。还有公交啊。有。这公交可以到对面吧？可以啊，到大长山。啊。好厉害。挺好玩的，来群岛来一次，1
一个连一个的。对呀、我们现在在小长山岛镇的镇中心的位置，这边有一个海鲜市场，我们先去市场转一下。它这个镇中心这好繁华呀，这么大一个酒店，你看，然后对面是那个便利店、药店、卖衣服的，还有很多餐厅啊。走吧，咱们去那个前面的海鲜市场去。虽然现在这个季节哈，这个岛上的温度挺舒服的，不冷不热啊，可以说早晚还有点低。但是岛上的紫外线非常强，我这2天只戴了帽子，没有涂防晒，这样脸特别黑。大家以后来玩的时候啊，但凡是个海岛，无论冬天还是夏天，一定要做好防晒，尤其是女孩。什么刚上来的活的？海鲜。哇！二娘也没走，你妈爱吃饭，点一块。妈呀，这是什么鱼？鱼干儿？他说什么活的？嘎巴虾，我跟你说，就给你煮那天给你们煮那个小的那个。对。哦。说这是啥鱼啊？这个叫兔子鱼。兔子鱼啊。还有这个鱼叫带杆儿。哦。还有一个叫我。还有那个本地还有叫它叫大姑娘鱼。对。活的当地的嘎巴虾了啊！活的当地的。这就是咱那天吃的。就那个嘎巴虾，嘎巴虾。刚上来的活的当地的嘎巴虾了啊！妈呀，全是海蛎子。我们在别的地方都没有见过这么多的生蚝。我们现在在长海县的最中心的位置啊，这里也是这个大长山岛的最中间的点儿，这里可以说是整个县城最繁华的地方了。我们先过马路过去看看。这个地方没有红绿灯，所以每个车都在让行人。对，整个长海县啊，一个红绿灯都没有。对。哎，这不是雪王吗？那到了我就买点呗。好。草莓波波酱角杯，杨枝甘。我已经买好了，买了几杯这个绿茶啊。我发现这个长海县也就只有这个大长山岛，就县政府这一块儿，年轻人多一些，因为这边学校也比较多，很多人在这边工作、生活，孩子上学都来到这儿了。像旁边那些小岛啊，年轻人非常少，尤其我们去那个小的哈仙岛，最年轻的就是我们住的那个大哥家了，他们俩的年龄也是在40多岁了，就整个岛上最年轻的了。对。那我们现在去吃午饭了。其实我们本来的计划是在岛上玩到中午，我们就坐船离开了，回大连了。但是呢，这个江叔叔呢，在大长山岛上还有朋友，这个大姐一定要请我们在这儿再吃一顿饭啊。我们这一次跟着江叔叔沾了不少光。哎，这不是那个小嘎啦虾吗？嘎巴虾是吧？对。这咋卖的？15一斤。这个便宜啊，15。来的。看看先。先吃饭吧。先吃饭，走吧。这条街啊，就是长海县步行街。步行街、商业街。这整个长山群岛的最中心的位置，感觉这里是我们来这个群岛2天时间见过人最多的地方，最繁华了。它这边就是跟我们大城市那种步行街是一样的，化妆品啊、卖鞋的，还有各种各样的餐厅。火锅呀、海鲜啊，这边都是有的。但你知道有一点不一样什么吗？往前走到尽头能看到海了。就是你在一般城市的步行街见不到这样的吧？是啊，毕竟它是一个岛嘛，这个岛就是往哪个方向走一点就有海，就是不一样的体验啊。这2天跟着叔叔混各种好吃的啊！这2天跟着你蹭饭。沿着这条路呢，沿着这条商业街走到尽头，这边有个沿海的路，那边有好多的轮渡、货船，特别的美。叫什么4块石海滨公园，这边就是这边的商业街，往前走就是刚才我们吃饭的地方。整个长山岛也不大，但是一看就是有一个县城的样子。想到这个岛上的县城，还是感觉挺奇特的。
我们2天的海岛游马上就要结束了，现在我们是来到了大长山岛上的鸳鸯港码头。刚刚在里面呢，我买好了船票，回去的船票是55块钱。就来的时候呢，是从皮口到哈仙岛60块钱一个人，回去的时候呢，是从大长山岛到皮口，55块钱，稍微便宜了5块钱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买的这个船票啊，这个是大连钓鱼岛海洋食品有限公司港务分公司，上面有一个钓鱼岛寿的一个字样。长海5，我们等一会儿就坐这个船啊，大概也是1个多小时，我们就回到来的那个皮口。皮口港呢，我们的车停在那儿，从那儿开车再回大连。这个大长山岛到皮口的船非常多，一天有10几班，不像到哈仙岛啊那个小岛上一天只有1班。不过呢，这个从大长山岛回皮口的船，早上就是10点之前有5、6班，下午呢都是3点之后有个5、6班，中午这段时间是没有的。大家知道什么原因吗？海边的朋友肯定都知道啊，是因为潮汐。因为中午这会儿呢是退潮的时间，我去海边给大家拍一下啊。这个潮水还退得特别低的时候呢，这个船是靠不了岸的，所以中午这段时间是没有游船的。给大家拍一下这个点儿。现在是下午的3点整，我们下午的第1班游船马上就要开了。那中午长达5个小时都是空窗期，没有船。大家看它这个海岸线啊，已经退到这个位置了。其实呢，这会儿是潮水，就是已经慢慢往上涨了，它最低的时候还要再往下。那潮水非常远的时候呢，这个船呢就无法靠岸，所以中午时间没有船。它最高的时候可以涨到这儿，看这个海岸线可以涨到这个位置。另外就是为什么这个港口叫做鸳鸯港呢？大家看啊，远处有2个石头，那2个石头啊，因为这会儿退潮了嘛，等到就是稍微涨一涨，石头只会露上面这么一点的时候，就特别像2只在水里的鸳鸯。这个点石头全部露出来，我感觉不太像了啊，而且这个角度不太好。我们等一会儿上船换个角度看，据说非常非常像鸳鸯，神似。其实呢，这2天的海岛生活还是非常难忘的。这个季节游客特别少，我们来岛上呢，可以看到最真实、最原始的岛民生活。大家平时像旅游旺季来的时候，虽然风景确实优美那个季节，但是岛民大多数都是忙于接待旅游嘛。那我们现在来呢，可以看到岛民他们正常的出海啊、养殖啊，还有身后这位大姐在退潮的时候去赶海啊，捡一些贝类、海鲜之类的，非常好玩。我们现在去码头登船了。今天我们坐这个船不是去哈仙岛那种小船，只拉客人的。这个船是客人和货运都可以的。像我们这边停的这些装满了海蛎子这车，这车也是要上船的。所以我们今天坐这个船，在当地人口中叫做滚装船。你看这个卡车全部拉的是从各个小岛上运过来的生蚝，一车一车的，所以我们今天坐这个船肯定会特别大。让车先走，是不是？船上拍。哎，咱们也从这儿上呀。就等于上面有坐人的哈。对，上下下面有，下面拉货的。看前面有旅客进去那个口，就是客舱。我刚一进去把行李放好了，现在我要出来看一下这船是怎么装这货车的啊。我本来以为这中间会放一个大车，但是这个距离不太够。反正所有的地方都是非常的极限。你看这2个车中间啊，也就是个15公分左右的一个空隙了。左边是一个特别大的车，装满了海蛎子。中间这俩车，前头那个好像是一个冷藏车，下面这个是装的别的东西。那这个车又是满满的一车。我感觉我现在手啊，可以在上面抓2个都没人知道。看，全是这个生蚝。我们这个船还是挺大的，它那一侧好像还能装货车啊。这边也有旅客上来乘船的。又来了一个车，这是2层啊。我觉得这个对司机的要求非常高啊。这个车进来的那个门已经很窄了，结果进来之后呢，车还要并成3排。哇，这个是船的客舱的2层，
一层还有座位，但没人坐一层，一层可能有点闷，很多人都是在这一层坐，然后再往下面那一层是装货车的。对，它顶上好像还有一层，这个船非常大啊。像这些白桶子就是船上配套的这些救生筏什么的，每个船都会有。我还没坐过这么大的船。我们船上现在一股海蛎子味儿，特别的新鲜。我们的船上现在已经上来了四辆大卡车，满满的拉着那个海蛎子，还有一些海蛎子是它装太满了，掉地上了，已经被游客给踩碎了那种的，太多了。去那边走。哎，我们从哪边登船呢？啊，这边。从那边。是。哎，我们现在在船头的位置了哈。是的。啊，这个船大呀，连下面算上上面啊，能坐人的有3层了。我觉得这个海边啊，就不管是什么活动，都非常的依赖于潮汐。刚才我们在那个售票厅取船票的时候，就听里面的广播一直在喊，从大长山岛的鸳鸯港到皮口港的船不一定能按时靠岸，因为皮口港那边的退潮了，它那个海水离岸非常的远，所以我们很有可能就这边船从这个岸是正点发的，但到那边之后呢，就有可能跟飞机盘旋一样，我们在海上要停一段时间，等那个水慢慢涨上去，我们才能回到岸上。是的。所以这一趟的行程不一定是1小时，也可能是1个半小时。感觉到海边之后，在这边生活之后，才知道当地人很多自己的生活的规律哈。总之潮汐是非常重要的，当地人的主要的这个生产活动全都依赖于潮汐。对，还有这些交通啊。刚我去那边看那个阿姨的赶海啊，她也跟我在说，她说这边现在没东西，因为没有大潮，只有小潮。哎，这个好像是船员休息的地方，你看，里面是沙发，还有个小床。去前面再看看吧。这里面也是座位啊，就是它这个能坐人的有3层。看这边写了，这个船定员358人，还是挺大的啊，感觉比航班就普通的民航飞机坐的人多。对。哎，从这个角度就能看到这个海蛎子的船了。看一看。好多海蛎子。哇。它这个装的这个高应该是限制好的，不然上不了船。我刚才看了啊，这个海蛎子的高度正好抵着那个天花板，一点空间也不浪费，两侧就更厉害了。那车上就完了。那个白车还上吗？对呀。白车没地儿放了吧？它那正好一个位置嘛，跟那个挤一样。哎呦我天！哪点空间都要利用着。这又得那个技术非常好了。中间是放了几个轿车啊。小车，那个是个 SUV， 乘客的行李大多数都放在这个位置，大件的行李，还有有的人带的那种鱼海鲜怕死掉，上面温度高，都放到这里了。也有的人把那个贵重的行李是随身带的，但大部分你看行李箱啊，大号的全在这个位置，还有那泡沫箱，泡沫箱装的都是海鲜。有一些年轻人，因为今天是周末，很多人今天这个点儿去大城市，离开岛啊，去大城市，明天就要上班了嘛，所以这就是家里给带的，随身带的这个海鲜，家乡的味道，妈妈的味道。我们的船离开大长山岛了，它这个后盖是这样子，就是船离开码头之后，缓缓的才能扣上。天哪，真的太极限了！那个白车啊，车头就正好抵着那个铁皮板。真是一点空间都没浪费。看后面上船的旅客，他们的箱子都放不下了，都放在角那个位置了。我们的船在这里徘徊了20多分钟，终于可以靠岸了。现在岸边那个大船过来之后，那个泊位就空出来了。他现在已经把这个板放下去了。我们现在就是要去这个地方去停靠，但是后面啊还有很多船还没有过来。看后面的海上。
好啦，我们的海岛两日游结束了，这就是我们停在这个皮口港的车了。我们刚把从海上带的东西放到后备箱了。对，这是我们在那个小长山岛上买的这小梨，小梨子，酸酸甜甜的，特别好吃。我感觉不用洗了吧，可以直接吃。刚出来特别有意思啊，在喊呢好像。是啊，我们刚出来的时候啊，门口全是拿着那个牌啊，大连普兰曼，都是拉人去就是坐车和住宿的啊。对，我们就回吧，回大连了。我们在叔叔家待了好几天，叔叔每天都给我们做超多的好吃的。今天我们就离开大连了，终于到了分别的时刻了。因为我们要出发了，所以迎客，送客饺子，迎客面。说给我们包饺子，海鲜饺子。这大连的饺子跟我们那边也不一样，这个里面呢是有这个，鸦片鱼。有鱼，然后有瘦肉，再放点这个韭菜，特别鲜。对，待了好几天，然后特别的感动哈，叔叔给我们做了好多的好吃的，给菲菲做了10几种鱼，让菲菲每天吃不重样的。可以说呢，我们这2天吃的海鲜比我以前见过、听过的海鲜都多。叔叔还带我们去玩儿，这几天特别的。文涛怎么感觉眼睛有点湿了，要哭了。我们在叔叔家待了几天，今天终于要分别了。吃饱喝足，连吃带拿。菲菲吃胖了好几斤呢，脸上都有红光了。现在。我们东北之行啊，虽然玩了很多地方啊，但是最感动的就是在叔叔家几天，叔叔带我们吃了好多的好吃的，带我们玩了好多地方，看了好多的大连的景色。对，就是前段时间我感觉我们跑的还是比较累、比较辛苦的，真正到大连之后啊，感觉才回到家里了，休息了一段时间了。最近感觉2个人这个面貌都扬过来了，前段时间特别累，疲惫，那个眼神上面写着疲惫，特别的感动。感动。